哎，蒋女士你好。你好。您是住在那个9楼的客户啊，就是我们的住户。对。完了以后呢，我想采访你一下，就是关于地震当天的嘛。您家里面有这么一个摆件啊，养这个小鱼缸的，对。养小鱼的这个小鱼缸，它当天的一个反应和状态是什么样子？当时地震完以后，我自己来自检自己的那个家里面的物品的时候，就发现这个鱼缸，就这种小鱼缸里面的水，它一点都没有渗出来，也没有，就是像那个网上的有一些视频一样，晃了以后有水晃出来，都没有这个情况。一开始我还很担心，因为毕竟我们家庭情况，这个情况应该会存在的，但是都没有，一点水都没有出来。书房这里平时因为我孩子喜欢这些标本嘛，然后这些标本它是这样斜靠着的，斜靠着其实是不太稳固的，像这样如果人为稍微去碰一下它都会倒下来，但是那天地震他们也没有倒下来，还是好好的在墙上。包括这个架子也是这样随意的，很随意的这样斜靠，稍微人为的这样一晃它就倒下来，但那天地震的时候它都是完好的，因为它很靠近，包括这柜子里面的这些都没有倒下来，它都很靠近外面的这个玻璃都没有掉下来，然后玻璃柜也都没有打开，都还是很。这些摆件呢？都是原模原样的。后面有没有收拾过？没有。都是原模原样的。都是原模原样的。